林志颖带儿子 Kimi 上真人秀后，两人圈粉无数，尤其是儿子的呆萌样，更是融化无数姨母的心。节目结束后，大家都相当好奇 Kimi 的成长动态，林志颖也偶尔会在网上跟大家分享。近日，他带全家人到国外度假，在网上上传和 Kimi 的合照，只不过分别是2011年、2017年跟2018年的照片。让人惊讶的是 Kimi 的暴风成长啊！原本身高只在臀部位置的 Kimi， 现在已经快到老爸的肩膀，让人不禁赞叹时光飞逝，让不少网友纷纷留言 Kimi 长得好快，黑米哥哥长大了，而你还没有变老。还有搞笑的网友发现亮点，直呼林爸爸7年不换裤子，反成为目光焦点啊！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